Russian accent. So do you know how to use it? You show me. You show me. 今天小玉和俄罗斯的帅哥带大家来看一下俄罗斯的特殊产品。哇哇哇哇哇哇！他当过兵，所以他知道这些东西。这个啊，瞄准镜，这个要10000多人民币。So expensive. 这是耳机。这个是那个枪上面的托架 ，Yeah, can I see? AK-47 啊，这里有卖的。How much for this? 随便挑一个看看啊，7000多人民币的。对不起。这个好酷啊 ！What's this? 这个有中文哎。跟 AK-47拍照要100卢布啊！这个老板业务都发展起来了。哇，这个有枪支的设计图哎。好沉啊，这是旧的。So do you know how to use it? You show me. You show me. Okay. 哎，这个是装瞄准镜的。And how open this? Open. 打着。Yeah. 啊，这样子。当过兵的果然不一样。把它再卡回去。OK 吗 ？Oh yes. Okay. So cool. Can you help me take a picture with this? 看看他们还有些什么周边产品啊。我看了这个上面好多，这是个，我的妈呀，野猪头、熊头、鹿头，我去，哇天哪，一个熊头20000多卢布啊，2200多人民币，看看，好酷啊，老铁们，这个很多枪，它是那个有的是军队里面用的，很多品种。Okay. Yeah, this is very cool. Oh, this is for sale. 哇，这个。56万卢布，50000多人民币买一套。And this， 这个也卖。Okay. 现在我只有一句话：这个俄罗斯商店太野了。这个后面肯定有很多这个枪支啊，这个不给进。它外面的话，已经有很多品种了。我也特别喜欢那个 AK-47的设计，阿卡47，在这个俄罗斯啊可以买到。OK， 哦，这个是子弹。This is for one box。One box, OK. 这一盒才60多卢布。对，我注意到他这个枪店的门是这个防盗门，两层，好厚啊！老铁们，看看这个进枪店这个防盗门多厚。Oh, thank you. 然后外面是卖这个狩猎的一些东西， okay. 服装。OK, yeah, this is good. 啊、oh, ，好帅呀、啊！哇，有靴子。啊哈。我想买一个那个手套，以后可以登山的时候用。Plus, 他们那个奔尼帽就是他们当兵的很喜欢戴的。Try, yeah, very cute. 550卢布，50多块钱人民币。哎，这个是 for high BB 对， okay. 那个防风的。Oh, what's this? This is mask. Mask. Yeah, this is mask. Wow, 这个可以，这个太厚了，看一下。Oh.这个是什么 ？OK， 这个是他们那个作战时候的那个可以让你隐形的那个作战衣，这里都有卖的，500多人民币。It's not cheap. They have bag. They have lots of bags. You want bag? No, this is made in Russia. Yes, yes. 俄罗斯造的。它这个是枪店和这个狩猎的一起的一个商店。哇，他们那个巨人的衣服也很帅啊。Yeah, I like this kind, but this is only for men. This only for men. This is good. No good. No. 他偷偷的跟我说不好。哎呀。This is good. This is. But it's too big for me. This has small. 给大家看一下这里的款式，但是我感觉质量不是特别好，但是挺酷的。还有这个裤子啊，就是真的质量不好。这个还有啊，100多人民币，不贵啊。也有女士的，这有好多迷彩衣、啊。Small, small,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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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 small, 这里都好大呀！大家想不想来俄罗斯买这些东西啊 ？Oh, this is cool. I can try. Yeah, 我试一下。Well, beautiful size. Yeah, 它这一套的话，只有我的尺寸的话、是 boots、鞋是3000多，太大了，没有小码的。Boots. Oh. 戴上他们的奔尼帽， okay. 看一下。OK， 人民币200块人民币一套，我喜欢这个裤子，挺酷的，但这个外套
有点太扎眼了啊。This good? Good. Good. 买它吗？ Very good. 下面还有卖斧子的。哦。打不开啊。哦。这斧子好漂亮啊。多少钱？ So expensive. 1000多一个斧子啊。1000多人民币。这个都好多鱼竿儿，好多品种的。你就是在这个俄罗斯，你想户外什么狩猎，什么应有尽有。我买这个2000卢布，190人民币，一点折扣都不给啊。